是不是我太
失去了一点。如果爱可以重来，我能为你改变一切。我想你的夜，多希望你能在我身边，不知道你心里再回到原点。哦哦哦哦哦好，谢谢这首主曲《修炼爱情》跟《想你的夜》关喆的，还 OK 吗？大家应该没有睡着吧？哎。好，那大家好，我叫做大巴西哥。好，我这边临时有一个歌手，阿巴鼓手，他叫迪洛，对，他负责在这边吃东西的。耶，好啦，他是鼓手这样。好，那带来一些母语歌。下的文字单字的话，只剩下100多个字而已。100多个字。对，因为以前流露的部分有没有，有的都没有保存起来，然后一些祈祷有没有，都已经过世了。来黑老路音一束花啦一束花啦一束花啦一马哈马阿姆一大娃要你家阿皮和佛路是有马布娃有大树娃娃花一束海岸一大一马发是的是北归老黑本阿三怎么落寞我要欢迎把你的马路是个烂骨筋我要撒油酥我要撒油酥花束花纹我要撒油木心在那吗？沙斯比那，瓦沙西哈，伊米达杜，
啦啦哈伊巴，伊夏马杜鲁马杜拉，乌嘎南巴布西拉达，尼鲁哈亚杜纳玛西瓜。Mi pupu sama turuma Mahami Mumu Inahisa Kulumaha好，谢谢这首《古鲁玛哈》。好，那我想跟大家玩一个游戏。那大家想玩游戏吗？好哦，那我要玩游戏喽。那谁有扑克牌啊？不是啦。好，那接下来带这首比较快一点的歌，阿美族的一个古调这样。那这首歌叫《石头歌》，对，顾名思义。好，那他这首歌呢的互动是这样，我唱一遍，然后大家就跟着唱一遍，蛮简单的。那我先唱一次，第一遍怎么唱这样？第一遍是这样唱，啊呜哈咿呀那咿呀呼哈咿呀。对，然后这是我要唱的，然后你们要唱的是哦嗨呀咿呀哦嗨呀哦嗨呀咿呀哦嗨呀，哎，来大家来念一次哦嗨呀咿呀哦嗨呀，来三二一来，哎呦，哎，应该是原住民吗？哦，哇，有天分，咦，好，所以好，那我再一次，先慢歌一次，然后大家来跟一下，我要听到大家的声音哦。啊呜嗨呀那咿呀哦嗨呀，哦嗨呀咿呀哦嗨呀，再一次，嗨耶呀哦咿耶呀，该你们。咿呀哦嗨呀，它这个旋律是哦嗨呀咿呀哦嗨呀 ，OK 吗 ？OK 哦，好，没关系，我知道天气冷，所以大家可能的话就张开嘴巴唱，这样身体会比较热，这样。你犯贱，我不屑。你犯。好，带来这首《石头歌》。
大家都是原住民歌手，咦、yeah. ！拍手拍手，哇！吴大师比比，他姓吴的大师啊，他妈妈叫啊不，他的老婆叫 BB 哎。啊。他姓吴叫大师。啊，吴大师。他的太太叫 BB 哎，吴大师 BB。夫妻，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就叫做吴大师 BB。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啊，真的吗？对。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大哥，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的？对，海绵体的。啊 ，BB 是洞口。对，桃山村的，不好意思，扯远了。对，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那带这首《猎前祭香歌》布农族的歌谣。小朋友放舞哦，耶，可以中间一点啊，好。你犯贱，我不屑。你犯贱，我不屑。
大哥，那个德鲁古话、泰鲁格族话哈，电影里面那个邦嘎有一句，叫干尼干尼娘，那个德鲁古话可以怎么做翻译？他们黑波波手，那再帮我拉长音示范一次。他们黑波波手，他们黑波波手。哎，好，蛮快速巴来，谢谢啊。那个保险套可以怎么形容？你用，如果说那个鱼的话叫嘎巴，嘎巴乌德斯，嘎巴乌德斯，那就是嘎巴，嘎巴是鱼意思。哎，如果有那个套子的这个形容词，这个字吗？套子，没有，没听过呢。那那个打手枪怎么讲？自卫。伊巴乌德斯啊，伊巴乌德斯，伊巴乌德斯，伊巴乌德斯，什么？什么吧，你等。好，打篮球。那那个，如果说口交要怎么讲？我们都得。但是但是。干是嘴巴吃啊。但是。哦，那女生的要叫。你干屁屁。屁屁点，屁屁是舔那个，舔那个、啊。那个，如果说。他有那个卫生安全宣导哈、哦，做爱要全程使用保险套。德鲁古话怎么翻译？哦，那现在木多会有阿德斯卡巴萨，对吧？好，讲那个男生很猛，很猛怎么讲？德比尔啊，埃布勒，戴亚布勒，哎，厉害的意思。哦，那如果说。那个，如果说，那个男生做爱很厉害，怎么讲？德布勒德莫夫加。哦。做爱很厉害，怎么讲？德布勒德莫夫加。哦。做爱很厉害，怎么讲？德布勒德莫夫加。哦。